现在有一种风气啊，只要你说国产车不好，就会有一大批的网友出来喷你，不管它的质量和服务怎么样，你就是不能说它不好，否则呢，就会有人说你不爱国，不支持国产。没有国产车，现在的合资车能这么便宜买到吗？不可否认，现在咱们主流的国产车，像长城、奇瑞、吉利、比亚迪等车企都发展的非常不错，但是也有一些黑心车企浑水摸鱼，特别是一些所谓的新能源车企，仗着我们国家最近几年呢支持新能源发展的政策来收割咱们老百姓的韭菜，有很多朋友就因此踩了坑，买到了半路停产的车型，连售后都得不到保障，那就更别提服务了。咱们普通人挣钱都不容易，支持国产车也要支持那些实实在在为老百姓造车的车企。后台经常有朋友问我哪些车型值得推荐，说实话，买车这事丰俭由人，我也不太好推荐，但是修车这么多年，也算是总结出来一些经验。今天我就跟朋友们聊一聊，如何在你的预算范围之内选到最值得买的车型。首先，如果说你预算在10万元以下，我还是比较推荐大家买国产的新车。二手车水太深了，泡水车、调表车、事故车太多，如果说你不懂车的话，就很容易吃亏上当。那如果说预算到了10万左右，可以选择的余地就比较大了，但是我建议大家在这个价位买轿车优先选择合资车，买 SUV 车型优先考虑咱们国产车。为什么呢？因为10万元左右啊，你能买到的合资车，比如说大众的宝来和朗逸，日产的轩逸，别克的威朗等等这些车型，虽然说发动机变速箱所应用的技术比较老旧，但是质量不错，而且保有量大。但是10万元左右的合资 SUV 跟国产 SUV 比起来就差点意思了。同价位买合资的，你只能买到别克昂克拉、标致2008、雪佛兰创酷，咬咬牙加点钱，你还能买到本田的 XRV 和日产的逍客。但是反观咱们国产车呢，你选择就更多了，比如说奇瑞瑞虎8、哈弗 H6、长安 CS75 Plus， 还有混动的比亚迪宋等等，这些车型无论是空间还是配置，都比同价位的合资 SUV 强很多，在动力方面也非常不错。所以说，在10几万这个价位区间，邦哥建议大家买轿车优先选择合资，买 SUV 一定要考虑咱们国产品牌。那再上升到20万以上的这个价格区间，合资车的销量占比就比较高了。一来呢，是因为这个价位咱们国产车能打的并不多，最近几年还好，像比亚迪唐和汉、长城的坦克300表现都非常不错。但是综合产品力、品牌力以及后期的保值率来看，大多数人在这个价位还是会选择合资车。二来呢，买车这件事在多数人眼里或多或少都会有一些面子的成分，毕竟合资品牌看上去更加的高大上，这个也是不争的事实。那还有一些朋友问，买合资车到底是买德系车好还是日系车好？我认为呢，如果是买10万元左右的家用车，我个人更倾向于德系车，日系车低于15万的没几台值得买。为什么呢？首先啊，大众的入门级别车型像新桑塔纳、宝来价格更便宜，中配车型裸车价格大概在11万左右。同级别日系车轩逸、卡罗拉它的价格更高，而且呢，大众的入门级别车型用的都是 EA211 系列发动机，技术成熟稳定，变速箱也是搭载的爱信 6AT 变速箱，质量也很可靠。但是反观同价位的日系车，这个价钱你买不到思域和型格，只能买到三缸的凌派和享域，卡罗拉呢也只能买到最低配的。所以说在10万左右这个价格区间，大众的车型更值得买。但是如果说你预算到了20万，日系车就更有优势了。首先 SUV 车型，本田的 CR-V、丰田的荣放都是这个价位的佼佼者。轿车呢，凯美瑞、雅阁、亚洲龙也都是 B 级车销量榜的常客。那大众呢，虽然说也有不错的车型，像迈腾、帕萨特、途观 L， 但是因为之前第2代 EA888 发动机烧机油的影响啊，再加上颗粒捕捉器堵塞，所以很多人都心有余悸，这也是大众最近销量下滑的最主要的一个原因。所以说，如果你一定要买合资车，预算在10万元左右，我建议你买大众；预算在20万左右，我更倾向于日系车。那到了30-40万以上，基本上就是德系车的市场了。毕竟大部分人在这个价位都会去选择奔驰、宝马和奥迪。朋友们在买车的时候一定要记住，不管是合资车还是国产车，冷门车建议不要买，一定要选择主流的品牌。如果说你不懂车，那么不了解车况的二手车最好也不要买。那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如果你也支持我的观点，请点个赞，给个关注，谢谢朋友们的支持，我们下期视频再见。